手中，我听够了受够了那些争吵让我哑了喉咙，我只是觉得我们之间欠个道歉，我真的希望你能对我的错误别再抱怨。你的香水味道总会让我变得冲动，在我周围我的大脑会渐渐的失控，就像命运捉弄你的话被我默送，你慢慢的走远，我竟然不忍心到你的珍重。你的背影我期待出现在屏幕中，恍恍惚惚就像掉进了那无底洞，有你躺在我身边我会渐渐的放松，整个世界都会慢慢变得不同。我不想再去在乎那些乱七八糟的事，最凶狠的争吵却总是发生在纪念日，发黄的日志，荒诞的事实，我记忆中模糊了脸却爱你手心的痣。有时候享受一个人幻想的纯粹，也学着享受费洛蒙不断飘荡的滋味，酒总会让我疲惫，却越难以入睡，记忆中的小雨让我在黑暗中下坠，那两个人在一开始就注定都是刺猬，一切的罪魁祸首都是自尊心在作祟。 Everyday 告诉既然决定自己去配，没什么出路，最初的默契早就移位，都听了你回味，也许时间足够准备，最后的侥幸不想被击溃到支离破碎，所以最后回忆的无论如何都够，可不可以不要留我一个人游荡，你的内心是我没办法进入的痛，只好把小窝的灰烬。抖音。